事情是这样的，白天正钓没位置，也不好意思让别人让钓位，所以就弃权退出了。闲着也是闲着，就去队友那儿蹭杆，开玩笑跟他掐标鱼，没想到他认真了，又给我报了一个下午场，还来了一句是男人，一口唾沫一口钉。没办法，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那就钓呗。私人定制，人均500斤，收费1980。接下来上菜叶，人均500斤抽号，4号1号。万万没想到抽号的时候又给我挂起来了。那万一今天活了呢？我们活个屁能活？那个钓位200斤把你撑死了。说不定今天活了，你先，说不定今天真活了。我今天再相信你最后一次，你下次再放我以后离你远远的，我不跟你在一块儿了。我跟你说，上半场退票了，下半场给我凑个1号。哎呀，那喜钱不像我多。咱们也不吃，咱们想饿300斤下个班。开钓了就挣钱。我把那个超网杆换上。这放的鱼多倒是不一样哈，觉得音乐可以起了，没啥可说的。音乐走。甭管怎么着盘呐，高兴就盘呐，不爽也盘呐，万物皆可盘，甭管怎么着，我盘的。电影美食轰趴馆，样样都喜欢，运动健身玩游戏谁都不要管，只要高兴啦啦啦，我就要盘它，甭管怎么着盘呐。帅哥美女单身狗我也都喜欢，真爱错爱或不爱谁都不要管，只要来点啦啦啦我就要盘它，甭管怎么着盘呐，高兴就盘呐，盘呐，不爽也盘呐，盘呐。今天整整钓了1天，还剩40分钟就要结束了。但是窝子里面现在这个口还可以，现在是4个户，该换第5个户了。你说我换是不换呀？哎，好了，换户，换。哇，这后期这个鱼蹦跶的老厉害了。这条鱼给我端到刚才那个户里边，刚才那个户里边差1条是70条啊，你放到刚才那个户里边，那边那4个户里边全是70条。我这是有强迫症的。越往前够，那个鱼越滑。哎，打个对子，哟，快帮我抄一下。哎呀，跑了一个吧？哎，没跑。哎，你说这快收竿了，还打个对子，一个正口，一个毛的。保住。哎，保住。好。282条，赶结束，钓300条，差不多。297，298，299，哎，对子，哎，这个一定要上来，帮我抄一下。299，这不是300尾了吗？妈呀，最后一根300尾打个对子，300尾，来吧！完工，站不起来了，收工。1户、2户、3户。4户、5户，走吧。第1户154，第2户160，188，第4户96，第5个户60，558，前面有没有？没有。558斤，坑罐拿了，我还标了这。计算器算一下，看好了啊！卖鱼是1674，加标100，再加坑罐800，等于2574，减去钓费是1980，今天挣了600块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玩黑坑咱们只玩真实的，今天就到这儿了。今天小挣594，小拿个坑罐，拜拜。